一个人的旅行就像一次身体和灵魂的治疗，独处是不再畏惧痛苦和疤痕的开始，而穿过与痛治痛、以伤疗伤的挣扎和煎熬后，新的肌肤和轻盈的心会再次归来。电影《美食、祈祷和恋爱》便是讲述了一个失语女人离婚后独自旅行，辗转意大利、印度和印度尼西亚3个国家，重新找回平衡生活的故事。片子里有句台词令人深思：我需要改变。15岁起，我不是在恋爱，就是在分手。我从未自己活过2个星期，只和自己相处。这听起来很可怕，但却是很多人真实处境的写照。伊丽莎白是《纽约时报》的一名人气作家，她经常周游世界，年轻漂亮之余还拥有一个帅气潇洒的爱人。这一切是大多数人对生活的终极想象。然而，当30岁的她从空气中醒来，突然发现漂亮的房子、体面的工作和令人羡慕的伴侣都变得毫无意义，占据她头脑的竟是空虚和恐慌。不同于大多数人对自我和生活的麻木和不敢改变，伊丽莎白选择了抛弃眼前一切稳定的生活。在经历漫长的离婚拉锯战，她和剧场的年轻演员大卫恋爱又失恋后，她从混乱中挣脱，开始了一个人的寻找之旅。正如电影开头某位巴黎智者对伊丽莎白的预言：你会失去一切，这正是他此刻经历的。而智者所说的后半句，但一切都会失而复得，包括拥有一段长久的爱情。伊丽莎白并不知道这是否真的会发生。影片用3段看似独立却又承上启下的故事来展现女主角伊丽莎白从意大利到印度，再辗转到巴厘岛的行走路线，也见证了主人公从自我毁灭到自我的改变，最终找到了自我平衡的心理路程。伊丽莎白的旅行首站选择了充满文艺气息、美食琳琅满目的意大利罗马，毕竟人在情绪低落、失去爱情的初音感时，只想用食物盛满整个胃。她把自己完全抛给了这个陌生城市，胃口大开，保持意大利面和披萨，以至于穿不下牛仔裤。这个来自纽约的姑娘，从一个只懂娱乐的国家到这个快乐到不需要被提醒的国家，学会了用手说当话，享受着无所事事的甜美。肆意而尽兴的生活让她似乎忘却了来时的悲伤。直到某次，她做完食物，就算地板准备晚饭的时候，脑海中却浮现了过去的回忆。快乐之后的空虚，让她看清了从前变为紧急的问题。伊丽莎白知道她和大卫的问题在于他们都追求长久不变，害怕改变，也害怕分崩离析。当她看过了罗马陆地经历混乱、被改造、焚毁掠夺，又被重建后，才释然。原来自己的生活并非如此混乱，而是混乱就是世界的原貌。真正的陷阱在于，人总是依赖原本的世界而害怕改变。矛盾的是，毁灭是天赋，世界是顺变的，而自己不得不适应转变之路。伊丽莎白接受了自我毁灭的现实，继而开启了她的改变之旅。她辗转到了充满朝圣气息的印度，在这里，她要改变，要重新认识自己，要真实面对自己内心深处的恐惧，要克服难以度过的难题。庙宇林立，宗教气息播种的印度，静坐冥想是最佳的自我突厥方式。但伊丽莎白一开始进修并不顺利，每当她闭上双眼面对真实的自己时，过往那些杂乱琐碎的情绪便如同废墟一般试图将她掩埋。烦躁般的她没有逃离，却是想方设法寻找解决途径，而后恍觉唯有勇敢坦然地面对过去，才是认识和改变自我的开始。承认不完美，直面脆弱，心才会变得柔软坚韧。印度的冥想祈祷给了伊丽莎白从内而外的力量，她决定重新开始全新的人生。她回到了曾经遇见智者的巴厘岛，白天潜心冥想修行，夜晚就享受快意人生，达到了平衡生活的理想状态。伊丽莎白平和而适宜，这是她一直为自己人生寻找的最终答案。直到充满男性荷尔蒙的菲利佩出现在她的生活中，这段意外的爱情使伊丽莎白再次陷入了混乱的自我和失衡的生活中。似乎自己之前放弃爱情而获得的安全感是一种假象。伊丽莎白知道，新的恋情只会再次把她推入漩涡，于是她抗拒、愤怒、焦躁。面对心烦意乱的伊丽莎白，智者用为爱情失去平衡，是过平衡生活的一部分，将它点化。电影的最后，当伊丽莎白用意大利语对费佩深情地说出“让我迈过去吧”这句话时，她才算真正的完成了从自我毁灭、自我重建到自我接纳的全过程。以前的我会觉得，生活就是不断搭积木，搭得越高越稳就越好。最近才渐渐有所领悟，或许生活只有在不断搭建、持续推导和持续搭建中不断自我迭代，才能生机勃勃地奔涌向前。